填词人黄伟文日前就举行了一个大型生日会 Y50， 为自己庆祝50岁生日。一班圈中好友包括杨千嬅、容祖儿、张敬轩、黄婉之、李慧敏、余文乐夫妇、李克勤夫妇和薛凯琪等等都有出席，阵容绝对比乐坛颁奖礼厉害啊！而 Y文 事后就在社交平台分享生日会大合照，还说这张大合照是无价的。有份到场的黄耀明都有分享在生日会和 Y文 手拖手的合照，还留言祝贺对方。而 Sammy 郑秀文虽然近日忙着筹备演唱会，但是都悉心打扮，以一身荧光粉红的造型快闪到场和 Y文 影张相，果然是老友啊。